朋友你好，欢迎回到碎片记忆频道。今天是2023年7月27日，开始我们今天的第一个节目。咱们先一起来看经济学人对乌克兰反攻缓慢的分析。乌克兰的反攻即将进入第八周，他所收复的领土已经超过了俄罗斯在长达数月的冬季攻势中夺取的领土。乌克兰大部分由西方装备的旅依然完好无损，没有投入战斗，但进展比预期的缓慢和艰难，使早日取得突破的希望破灭。攻势已经演变成了一场旷日持久的消耗战，似乎有可能延续到秋季。6月4日，乌克兰在南部扎波罗热州的奥里赫夫和顿涅茨克州的大诺沃歇卡附近发动了首次大规模进攻，并在巴赫穆特附近单独推进。乌克兰的盟军花了数月的时间进行战争推演和模拟，以预测进攻可能如何展开。他们持谨慎乐观的态度，他们认为有机会尽早取得突破，从而实现乌克兰去年在哈尔科夫取得的那种快速进展。但这样的结果既取决于乌克兰能否完美地执行任务，也取决于俄罗斯能否崩溃。而事实上，这两件事都没有发生。乌克兰一开始就遇到了麻烦，乌克兰装备西方武器的新旅陷入困境，有时还陷入雷区，成为俄罗斯大炮、反坦克导弹、攻击直升机和闲置弹药的攻击目标。乌克兰的对策是改变战术。目前，乌克兰正在压制装甲部队，并派出规模较小的步兵部队，通常不超过20名士兵，缓慢而停顿地前进，结果是步履维艰。7月18日，美国最高军官马克·米利将军承认，提前进行的各种战争推演预测了一定程度的推进，但这已经放缓了。乌克兰方面称，截止到7月24日的一周内，已经收复了南部12平方公里的领土。自进攻开始以来，共收复了227平方公里的领土，这约占俄罗斯自去年入侵以来所占领土的 0.3%。 进展缓慢在一定程度上反映了乌克兰任务的艰巨性。俄罗斯的防御工事有的纵深达30公里，到处都是土方工程和坦克陷阱，还布满了地雷。如果没有完全的制空权，大多数的北约军队都很难突破同类的防线。另一个问题是，俄罗斯的防御比预期的要强大，他对乌克兰的推进进行机动和快速反击，而不是局限于战壕和固定阵地。最近访问过前线的俄罗斯武装部队专家罗布里指出，俄罗斯军队不仅出色地执行了其理论，而且还进行了创新，例如将多枚反坦克地雷叠加在一起以摧毁扫雷车辆。乌克兰无法突破俄军防线的部分原因在于装备，它需要排雷装备、防空系统和反坦克导弹，以便从更远的距离阻击俄军的反击。空中力量会有很大的帮助，但西方喷气式飞机虽然得到了承诺，却不会很快抵达。无论如何，预计中的少量飞机本身并不能让乌克兰控制天空。不过，乌克兰可以更好地利用现有装备。罗布里说，有一次乌克兰一个旅的推进被推迟了几个小时，直到天亮，这不仅抵消了乌克兰在夜视系统方面的优势，还意味着伴随而来的炮击提前了几个小时。俄军步兵和反坦克小分队本应被适时的炮火压制，但他们却可以自由的进攻。许多此类攻击甚至在到达主要雷区之前就已经被阻止了。另外，乌军在协调射击、使用不同武器的多支部队复杂攻击方面缺乏熟练程度，这一点不足为奇。乌克兰的新旅是匆忙组建的，装备也不熟悉。新动员的士兵在德国接受了一个月的培训，罗布里说，他们在执行侦察等任务时非常吃力，新部队在夜间会迷失方向，协调也是一个问题。他们对友军部队埋设的地雷的位置感到困惑。他认为，经验更丰富的旅会为这种情况做好计划。如果西方合作伙伴在去年夏天为乌克兰部队提供更好的装备和训练，而不是等到今年一月，或者乌克兰按照许多盟友的要求在春季发动攻势，那么乌克兰的部队的情况会如何，现在还无法判断。当被问及攻势是否已经停滞时，米利将军说，在我看来，这远不是失败，
我认为现在下结论还为时过早。英国国防大臣本·华莱士7月11日表示，乌克兰的进展并没有灾难性的落后于计划。他补充说，在一些地方，乌克兰军队距离俄罗斯的主要防线不足300米。俄罗斯控制的区域越来越多地进入乌克兰海马斯火箭发射器的射程。乐观人士指出，有三个原因对乌克兰有利。其一是，尽管最近几天俄罗斯在卢甘斯克北部略有进展，但乌克兰不必担心俄罗斯会发起猛烈反击。军情六处处长理查德·莫尔在7月19日的一次讲话中说，现在看来，俄军重新获得势头的可能性很小，这可能是俄罗斯撕毁粮食协议并恢复对乌克兰港口和粮食仓库打击的原因之一。其次，俄罗斯决定向前防御，而不是退回到准备好的防御工事，这减缓了乌克兰的进展速度，但也使俄罗斯在后方几乎没有机动储备。叶夫根尼·普里戈金6月畅通无阻地向莫斯科进军时就强调了这一点。爱沙尼亚军事情报局局长马格·格罗斯伯格上校本月早些时候指出，俄罗斯的后备力量正在耗尽，因此无法从前线轮换部队。一些官员还说，如果乌克兰能够突破重围进入开放地区，或许也可以通过更迂回的路线，而不是在扎波罗热发动正面的进攻，那么它就可以迅速推进。第三个因素是乌克兰正在削弱俄罗斯的战斗基础。据报道，7月11日，乌克兰的一次袭击在港口城市比尔江斯克打死了俄罗斯将军奥列格·佐科夫，这表明乌克兰正在成功的打击指挥所。最近几天，乌克兰还使用英国提供的风暴鹰导弹袭击了包括克里米亚在内的空军基地和弹药库。英国国防大臣华莱士说，其中一次袭击被认为摧毁了2500吨弹药。与此同时，乌克兰越来越多地使用无人机袭击莫斯科。最近一次袭击发生在7月24日，其目的是刺伤克里姆林宫的权威，煽动反对战争的情绪。目前还很难说这一次行动产生了什么效果。与罗布里一起访问过前线的俄罗斯军事专家弗朗茨·斯特凡加迪对乌克兰的袭击是否真正瓦解了俄罗斯的指挥和控制，或者使其缺乏弹药表示怀疑。他指出，在南部，乌克兰在火炮方面占有优势，但俄罗斯发射了大量的火箭弹。此外，俄罗斯似乎对战场拥有良好的情报覆盖，但由于乌克兰最初的突围尝试失败，战争已被消耗战所主导。这种战争不是以公里数的输赢来衡量，而是以相对损失率和各支军队的连贯性等不太明显的因素来衡量。从这个意义上来说，攻势特点的变化，从高节奏突击到更有耐心的方法，既反映了军事现实，也反映了更深层次的身份转变。双方都使用了俄语中的动词磨穿，但乌克兰的下级指挥官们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部队在过去18个月中惨遭蹂躏，他们也拒绝像俄罗斯在巴赫穆特那样把新组建的公民军队送进战场。华莱士表示，随着乌军变得更加的欧洲化，他也获得了西欧人的谨慎。这种对伤亡的厌恶带来的好处是，许多乌克兰部队的状况比规划者想象的要好。攻击俄军阵地的旅部分得益于装甲精良的西方车辆，他们受到的打击要轻得多。如果要避免6月初代价高昂的正面攻击，乌克兰现在别无选择，只能在西方大量情报的帮助下，利用自己在远程精确武器方面的优势，尽最大可能削弱俄罗斯军队。米利将军说，这将是一场漫长、艰苦和血腥的战斗。好，咱们来看乌军在扎波罗热南部的大规模反攻。综合多个消息渠道的报道，在参考美国智库战争研究所的评估报告，有理由相信乌克兰军队在扎波罗热西南部发动了一次规模较大的反攻。目前的情况仍比较碎片化，但有些事情看起来是确凿无疑的。昨天咱们在节目内容中提到过，乌总参说乌军在托科马克北面的罗伯坦村取得了进展，看来那就是这次行动的初期阶段。一位乌克兰官员说，乌军正试图打穿俄军防线，向南推进到托科马克。
如果成功，新的行动可能需要1到3周的时间。一位美国高级官员说，这是一个重大的考验。据说，乌军使用了新部队和大约100辆西方提供的装甲车。俄罗斯58集团军之前的司令伊万·波波夫少将因为揭露了战场上的真相而被解职。这说明，在扎波罗热南部的俄军已经相当困顿疲弊，并且58集团军是扎波罗热前线的防守主力。趁司令换人的混乱期，乌军发起进攻，在缺口处投入大量兵力强推，是希望借此取得较大的进展，一举打穿俄军防线。乌克兰人的后续目标是推进到海岸附近梅利托波尔，切断俄罗斯占领的乌克兰南部地区和克里米亚半岛之间的所谓陆桥。俄罗斯国防部发言人伊戈尔·科纳申科夫表示，乌克兰在亚速海以北60英里的奥里西夫镇以南发生了大规模袭击和激烈战斗。这次袭击涉及在海外接受过训练并配备约100辆装甲车的乌克兰军队，包括德国制造的豹式坦克和美国制造的布雷德利战车。科纳申科夫表示，乌军的进攻已被击退，俄军击毁了乌军25辆豹式坦克，不清楚是豹2还是豹1。不过，俄罗斯人肯定也会这么说的，因为他们每次都是这么说，所以他们这么说不代表攻势真的就被打退了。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在当地时间周三晚上的视频里称赞乌军在前线取得非常好的成绩，并承诺将很快提供他们成功的详细信息。以上呢是官方的消息，下面还有一些未经证实的小道消息。一些博主说，乌军出动漫山遍野的坦克，乌军绕过了罗伯坦，朝着东边就猛插了下去。出现的乌军新部队的番号有属于乌军第十军的第16机械化旅。进攻几个小时后，按照科纳申科夫的说法，被击毁25辆豹式坦克的乌军装甲部队并没有撤退，反而是后续的国民警卫部队的步兵又干了上来。乌军用步兵压制和牵制俄军阵地，机械化纵队则绕过了这些阵地，向俄军纵深进发。目前战斗仍在继续，详细情况可能我们要到明天才能了解。好，以上是本期视频与您分享的内容，感谢您的耐心观看，感谢王小靠同学辛勤耕耘，咱们稍后再会。